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日常养生课堂。有很多人都说每天8杯水能让皮肤更加的水润有光泽，但是秋季补水要注意2种补水养肤汤，在家自己就能做，喝出好皮肤。1. 猪皮养肤汤。准备猪皮、米粉、白蜂蜜，先将猪皮熬煮到粘稠的状态，之后加入米粉，熬煮到融合。出锅的时候呢，加入蜂蜜就可以吃啦。每天吃一点，不但可以为皮肤补充水分，更能滋养毛发。2. 百合银耳汤。女性朋友就可以多喝一点，因为这道补水汤呢，不但能够补水，还能滋阴润肺。大家在家的时候啊，准备一些百合、银耳、莲子和冰糖，先将银耳和莲子用水泡开，之后啊，将所有的材料放在一起煮熟即可。今天分享的2道润肺补水汤呢，大人小孩都适合，而且呀，简单易操作，大家都可以试一试。美好生活，健康与您同在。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木子。在日常生活中，我们都会有动不动就上火的情况，而上火呀有很多类型，比如呢肝火、胃火、肺火、肾火等。胃火可能是比较常见的了，那么怎么分辨自己是不是有胃火呢？会有5个表现。第一个就是有口臭，有的人认为口臭可能是因为清洁不到位所引起的。其实啊，大多数都是因为胃肠功能紊乱、胃火过剩，产生隐惰、硫化氢等代谢气体所引起的口臭。第二个，牙龈出血，有时候早上起床刷牙会发现牙龈有刺痛感，而且呀还有出血的情况，那么可能就是胃火太盛引起的了。第三个，脸和头发爱出油，很多人脸和头发很爱出油，尤其是鼻子沟这个地方。有的时候还会出现痤疮，可能就是胃火太旺了。第4个，容易口渴，每天喝很多的水，但还是觉得口渴想喝水，而且喜欢吃冷饮和凉的食物，就说明呢你有胃火了。第5个，经常便秘，已经很注意饮食，多吃水果和蔬菜了，但还是经常出现便秘的情况，而且有的时候还没有胃口，就是呢胃火太旺引起的了。如果你出现上面这几种情况，就要及时调理去除胃火了，避免病情更加的严重。美好生活，健康与您同在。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木子。日常生活中，很多人都会有突然肚子疼的情况。那有的人可能上个厕所，或者是在床上躺一会儿就好了。但是肚子疼的原因有很多，不同部位的疼痛可能预示不同的疾病，千万不能够大意。那下面我们就来区分一下。正常我们的腹部是分9个区域的，分别是上腹部、中腹部、下腹部、左腰部、右腰部、右上部、左上部、右下部和左下部。那上腹部疼就可能是心绞痛、胃部疾病、12指溃疡和心肌梗死所引起的。那因为上腹部对应的器官呢是食道和心脏，所以如果疼痛的话，就可能是心脏和消化道疾病引起的。中腹部疼，那这个就要考虑是腹泻、肠胃炎、胃炎或者是胃溃疡了。因为这个地方对应的器官呢是肠道和胃，所以中腹部疼痛首先要考虑是不是这几种疾病。下腹部疼要考虑可能是盆腔炎、前列腺炎、尿道炎等引起的。那左右两侧腰部疼，在我们腹部两边是肾脏和肠道，所以如果这里发生疼痛，就要考虑是肾结石、肾炎、结肠病变等疾病了。右上部疼应该考虑是肝胆的问题，如肝炎、胆囊炎、胆结石、肝肿瘤等疾病。左上部疼应该考虑是胃和胰脏的问题，如胃炎、胃溃疡、胰腺炎等疾病。右下腹疼最先考虑的应该是阑尾炎，然后是前列腺炎、尿道炎或者是结肠炎。左下腹疼可能是直肠和下结肠的问题，如肠梗阻、阑尾炎、肠炎等疾病。如果是女性，还应该考虑是不是附件炎、宫外孕、卵巢囊肿等疾病。美好生活，健康与您同在。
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木子。过了45岁的人更要注意身体健康了。很多人到医院检查都会检查血脂这项，要是血脂高就要注意了。那么如果不去医院检查，怎么知道血脂高不高呢？一般身体出现这4个症状就要注意了。症状1：减黄疣。减黄疣本身对身体健康没有什么危害，但是如果出现减黄疣，就是血脂增高的预警信号了。症状2：视力下降或者失明。如果血脂高，会引起视网膜血栓形成，从而会导致视力下降甚至失明。症状3：角膜老年环。眼角膜周围有圆形白色或者是淡黄色环形斑，这也是血脂高症状的表现。症状4：腿抽筋儿。如果身体里的胆固醇出现代谢异常，就会引起肌肉收缩，从而导致腿抽筋。所以腿容易抽筋的，就可能是血脂高引起的。那么平时预防改善血脂，要记住6个1。第一个，1杯水，建议每天要喝够1200毫升水。第二个，2餐之间要喝1杯绿茶。第三个，每天1勺植物油，大约25克到30克。第四个，每天至少吃1份生蔬菜。第5个，每天1份优质蛋白类食物。第6个，一项有氧运动，每周至少做2次。除此之外，还可以经常做一个动作，就是下蹲，连续做30次，早中晚各做1次。长期坚持可以减少腹部脂肪，消耗热量，从而起到降血脂的功效。好啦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